来关注水情告急，却有人不珍惜水资源。在彰化，有一群年轻人，他们到洗车场庆生，把一个少年用保鲜膜把它绑在柱子上，接着大肆的涂抹泡沫，接着还想要投币出这个水枪来喷水柱，还好被及时赶到的警察制止了。而这样的行为，洗车场老板跟民众都认为真的很浪费水。这群年轻人数一数，九个人一起把彰化园林这座洗车场当作嬉闹庆生的地点。他们将一名少年用保鲜膜捆绑全身，绑在柱子上，接着开始涂抹泡沫。水情都告急了，却还有年轻人在洗车场大开庆生趴。5月1号下午2点多，一群人浩浩荡荡来洗车场庆生，泡沫涂够了，还有人拿出高压水柱当水枪，正要喷水时，警察及时到场制止。有偷钱啊，就是用洗车的设备在玩这样子，这种个人行为的东西，我们没办法阻止，无奈哦。对啊，无奈啊。年轻人的玩乐方式，业者看了很无奈。虽然他们有投币付钱，但缺水期间，水资源特别珍贵，却被白白浪费。当然不好啊，现在不是缺水吗？这样很不好的一个庆生方式。因为目前已经缺水了啊，你又不是真正在洗车。蛮危险的，怎么做？因为毕竟这边本来就是洗车的地方，又不是玩水的地方。警方说，这群年轻人虽然没有破坏洗车场，但企图用高压水柱喷人可是很危险，一不小心就会让人受伤。再加上现在是严重缺水的时期，喷水嬉闹，浪费水资源。华视新闻联播，谢中英、林品欣彰化报道。